肺癌的咳嗽有几种情况一种就是它本身的肿瘤，它要咳嗽；另一个呢，就是它伴发的感染也要咳嗽如果是肺癌的病人是伴发的感染、咳嗽、卡浓痰、发烧这种就要抗炎症，就要消炎。如果病人主要是肺癌本身所造成的咳嗽，实际上这种咳嗽主要的治疗还是要治疗肺癌本身，要治病根。当然，如果病人有轻微的咳嗽，我们可以吃一点止咳的药，比如说止咳糖浆、川贝枇杷糖浆等等都可以。如果是严重的咳嗽我们可以用可待因或者我们常用的可待因止咳液。